再读学习。好，开始。恭送关圣帝君伏魔真经。观考人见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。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成事宪，上善罚恶见世人。左虎降龙加颁赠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失杂念亦成显灵。二目守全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指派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。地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，玩人丧命。戒除抑郁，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明瞒暗骗。狡诈偷克，欺哄愚蒙。以见若小事全汝善，以富压贫，利令智昏。犯者反省，恕勿怠慢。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。暂为己有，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，散财散舍。大事虚迷，佛家译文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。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己俊年，难处下手。文恶庄容，温大明冲。纯阳醒察，心存未尽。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，气盛生事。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自诚无邪，暗自不语。26慎独，时刻赞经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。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笑白水，一身洁清。名不伤察，直不尽诈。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，心正胆神。端正威仪，信以修身。与汤罪己，节奏罪人。无信一说，行无偏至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地灵凡界，非软显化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误惮改，不有恶心。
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悌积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明德风，曾子三行刻足记己，王乡枕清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枯竹生笋梦中成名，百孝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娱亲，家有父老无力为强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是为孝忠，同气连枝常枕大备，兄有立功今有玉婚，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家言义行，婆媳妯娌妇德有嗣，鸡藏鸟肚姑少不宁，空中照摇湖中生有，离间兄弟非是吉星，夫和妇顺如虎禽射，阴阳调和相近如宾，取有弊端不交寡信，有朋非亲相视贵中，准有无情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直量多闻，智者明辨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愿力道弘，君人城中国有真祥，君霸臣间民不聊生，敦人秉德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君臣一心，德在百姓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一路福星，晏子春秋其心明鉴，居元胆诚不污德品，整歌待旦精进不懈，犯言直谏常有未真，今时古月今月古人，举世混浊唯我不能，三论忠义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凛冽中心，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，日月昭昭乾坤攘攘，千尘不变烈火纯金，天地凭谁千古常在，星斗为尔万世长存，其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训赎天下启蒙，仁义正道万物皆应，16字诀守乎一城，孟子性善事端之发，亲别义立一生大功，其为气也配义与大，至大至刚至妙至灵，出吾困胡历19载，汉节手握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不入使命，饮血吞毡不灭忠心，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只求全忠，忠诚义守令臣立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，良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，岳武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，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日节参天满江红中，宋末三杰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，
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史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是途中一心。公长子系八卦独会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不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愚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止，修己严律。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。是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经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主境纯诚，必有感应。虔心跪拜，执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欲该呈祥。遵经孝行，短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一心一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轻哉勿呼，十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汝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若在中原山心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。浑圆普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少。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具超生。赤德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。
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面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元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冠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无妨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洗扣手，一扣，再扣，3扣，4扣，5扣，6扣，7扣，8扣，9扣，10扣手。感恩各位前贤。哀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姓女洪赵诗长明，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公公转转成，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回向向于于天天地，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回向向于祖于祖先先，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回向向于于父父母母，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回向于向于子子女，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回向向于于新新冠冠肺肺炎疫炎疫情，情，恳叩请辞，恳恳叩叩请辞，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关圣圣帝帝君，君，诸佛菩萨，诸诸佛佛菩菩萨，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悲做做主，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情降到最低，低，不不再再扩扩散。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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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感谢各位前贤后学导读到此，感恩。谢谢美惠前贤，也谢谢各位前贤一起诵经哦。晚安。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感恩护前的慈悲，感护恩领任晚安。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。